葱油鲤鱼。原料是活鲤鱼一条、葱丝、姜、葱、色拉油、精盐、味精、料酒、白糖。高汤、白醋、酱油、白油。将清理好的活鱼用开水将鱼的两面烫一下，然后捞出。在案板上用刀将鱼的表面黑皮刮去，再将鱼的两面切成斜刀口，用精盐、味精、料酒来码味儿。再把葱姜段放在鱼的上面，然后入笼屉蒸熟。炒锅内加底油，倒入鱼的原汁，加入酱油、精盐、味精、料酒，调好口味。烧开以后，将汤汁浇在鱼的上面。把切好的葱丝儿码在鱼的身上，炒勺内加入葱油，把葱油烧开以后浇在鱼的身上，这道菜就做好了。它的特点是口味咸鲜，葱香味浓，鱼肉鲜美适口。